外国人说节气，小寒。小寒是24节气中的第23个节气，表示着开始进入一年中最寒冷的日子。此时的天地被晶莹剔透的冰瀑装点的如实如画，冰瀑从山崖垂下，如银链悬空，阳光照射下，闪烁着梦幻般的光泽。寒风中，冰瀑的每一滴水珠都仿佛在缔约，讲述着冬日的传奇。小寒的清晨，雾气在冰瀑周围缭绕，仿佛是冰雪仙境的帷幕。踏雪寻冬，倾听冰瀑的歌声，让心灵沉浸在这纯净无瑕的美景中。在这冰与雪的世界里，感受冬天的独特韵味，共赴一场冬日盛宴。